我是魏淑芬，今天是我上班的第13天。失恋的第2天，没有什么能够阻挡我对工作的热情。你想吃什么？我想吃鲍鱼。你快点吃鲍鱼，这下肯定写着。他总是只留下电话号码，从不肯让我送他回家。听说你也曾经爱上过他，曾经也同样无法自拔。你说你学不会假装潇洒，却叫我别太早放弃他。这个好好吃啊，你也吃一片。还是说好穿好了。